哦，这个漂亮。哦，真的好粗哦，好恶心啊！哇，这是到底几公斤？哦，我抽筋了，我今天才叫福寿。Hello， 我是查理，我龙爷。OK， 今天呢，我们邀请了一个在福寿界叫做迟到王之神，你知道到现在还是没有人，还没出现。对，已经大概过了3小时才到。太久了，太久了。他对跳福寿也是蛮有一套的。嗯。那我们现在去等他。OK， 来 go。来了，来了，来了，来了。先大家介绍一下，等很久了，对不对？不会，3小时而已。哦，对。那跟大家介绍一下，这个是徐小明，小明哥。那他在钓鱼界也特别的去推广管池，然后跟钓福寿这一块，他也有个绰号叫做迟到王。对，稍微晚一 点，晚一点到。但是我讲一句话，我看他的影片，虽然迟到，可是钓的说不定比大家都还多。这个就是他厉害的地方了，对不对？刚好。那今天要传授给我们钓福寿的方式嘛？对的。那先到点的时候，有没有要说找哪一个？就是坐哪里是不是？对，风水比较好，譬如说龙井穴啊，那种之类的。所以我们还是先让我把东西放下来再聊。你觉得怎么样？东西有点重，很重。我们先来介绍一下，就是说像小明哥这边的话，你的装备大约是怎么样，跟大家解说一下。我个人啊，我去吃钓就是3件东西，一个冰箱，一个干带，还有一个钓具包。好，那冰箱主要就是拿来当椅子坐的东西。它里面因为它有空间，又可以再装一些东西。好，所以我就把冰箱的配件跟我的坐垫，这个是另外再买的，因为这个坐垫当椅子坐，哇，还要这么硬硬的嘛，所以我就会放一个垫子。我们一到钓场，主要要组装的就是先装那个冰箱嘛，那这个东西就是冰箱配件，哇，架杆是不是？对，架杆跟耳盆，这些锁上去都是自己锁的，是不是？对，然后这是我今天帮你们准备的饵，现在是要架个伞，对，这个也是冰箱配件之一嘛。就是这个叫伞座，就是如果风大的话，这个东西你插在这个配件上面以后，就人坐着是最稳。对，你人起来，如果伞没收的话，这个东西整个被吹到池里是时有所闻。大概杆子的话，通常会在钓管池，你会准备哪几种杆子？长度？一般钓这种池子都用12或13尺。那来看一下，这个我也很好奇。这到底是什么东西啊？打开来看之后，开箱，应该是线组吧？这个吗？哦，好多，好多粉料之类的。哦，这是渔网，渔网啊，耳盆啊，然后这个还有，这就是什么？这个也是一个冰，可以锁到冰箱上面的。这个东西叫做战斗网框，它的功能呢，就是我们解鱼的时候，冰箱到底要锁多少东西？这是我们的诱饵，就是他们大家常讲的鸟爸嘛，鸟爸力，怎么就是像鸟饲料的味道？又是试吃这一套，最近影片很流行试吃鱼饵。哎，你吃了？很好吃的，真假的？你有吞吗？我都跟我儿子说要吞到肚肚里啊。真的假的？我是说吃饭的时候，把粒子先倒出来，因为我们等一下要诱鱼，我们会把它发开。所以我们现在就先弄水进去，这样我们在做其他动作的时候，它就一边在发酵，发酵。对对对，接下来就可以组装钓竿了。选择浮标就也是一个让很多钓鱼朋友绞尽困扰，对对对对，困扰的一件事情。以这个钓场来讲的话，你的选用是？我们通常一到一个不熟悉的钓场啊。我们就选一只这种不大不小，中间值，因为它写3嘛，我们以一般对那个数字的感觉。那当然形状也有差啦，好，那这个形状也是属于蛮中性的一个形状。好了，可以开始钓鱼。现在的话，我们是先没有那个诱鱼的状况下，先试着丢丢看，这样。对啊。看看没有诱鱼会不会有鱼过来？丢在哪？哦，有了，小福寿，那因为它不能用手抛，所以我们就用这个八字环。哦，
这样压在上面，这就是所谓的喷了，对不对？这个术语叫做吊把辣，吊把辣，对，就是我们一丢下去，那一坨东西那拉掉，它不见了。哦，不见了以后代表它是不是在那里？哦，漂亮！哦，这个漂亮，这信号漂亮。有了。羊湖。哦。丢丢。它很可爱。漂亮，我这只就比较大一点，刚刚的再大一点。他刚刚的时候，龙源在录的时候，他就一直跟龙源打招呼。Hello， 超可爱，他骑超可爱的，好像企鹅哦。羊驼，就有人会这样玩啊，就是这样。你要玩水吗？你要玩水吗？哇！为什么他们的福寿可以这么漂亮？福寿鱼如果没有生病、没有受伤，其实就是我觉得还算是蛮漂亮的鱼啊。对，而且整个就是感觉超干净、超好吃。对啊，就粉粉的这样，粉嫩粉嫩的。我们刚刚不是倒了一些水，白酒它就变成这样粉粉的、啊。如果它本身的粒子本身的粘度够的话，我们施加一点力气，它是可以勾在钩子上的，这个样子。哦。然后它入水之后会变成这样，它入水之后，化掉哦，它变成这样，好不好？有。它其实散的算是蛮快的。对啊，那。鱼它就会看到这些血血啊，它就可能被它就会被吸引过来。嗯，那事实上你看，刚刚我们勾了那么大颗，它其实还是在钩子上的。嗯，但是它已经很软了。那如果你钩子上勾了是冷冻，你现在在水里，是不是它的雾化效果就会跟刚刚有这么好，就没有办法吸引那么多的鱼觅食？可是它的味道会比粒子。好，嗯，好，现在换梨子来玩一下。那个，哇，舒服哦。然后伞也撑上来，好舒服哦，舒服哦，这样才是钓鱼嘛。飞发的研究指出，上面勾粒子，下面勾冷冻饵，粒子就在上面，就慢慢就是会散掉，然后刚好覆盖在冷冻饵上。对。我们的想法这是想象。对，确实是有。是有这样子钓啊？哦，是啊，确实是，这个是可行的、啊，这个是有这个方法、啊。哦，你们看到那个锦鲤？我看到一只锦鲤，我看到了，看不到。前面到底是锦鲤？哦，红色的是，对 对，橘色的。看到看到。都是那个小讯，都是那个奇奇怪怪的小讯号。你知道这个对那种上钩，对，有点痛。上钩是射吧？好，拿你丢出去之后，你看浮标快要站起来的时候，对，站起来了，你就把手往这边，身体不用动，手动。这个。哦，两幅，两幅够几家？最大的吗？人中哎、欸，你看，我靠，人中，你看那个钩子刚好在人中上。哦，真的好粗哦，好恶心啊！过来，来捞。可以捞吗？好好玩哦，好好玩哦，要帮忙吗？可以的。哦。对，单手超累的。哇，这只粗的，哇，大冰雹，大，大，你看，有点痛苦，手会酸是不是？有点痛苦，味道，哇，好粗哦，那这到底是什么东西啊？不知道啊，
好冲击啊！我讲，我今天是来钓福寿的，都是福寿啊！哦，是真的粗哎、欸，好大哦！我靠，50了啦，差不多了。好吧，那我们就让它放吧，然后换下一位。我自己叫的时候，然后说什么东西啊？那每一杆真的讯号都很漂亮。三个都用左手是正常的吗？正常。当然，像我们平常都在玩路亚，对不对？对。有时候玩这种需要等待的也是蛮好玩的。其实，然后一直都觉得很好玩的。疗愈到没有这个禁忌。哦，这个漂亮的，耶！哦，这个、大的，两幅 ，nice， 这个讯号也， okay. 这讯号也漂亮，吃了，OK， 好的，拜拜。那现在我们的李子跑去厕所，真的很感谢小明哥。那我们中间还聊了蛮多的，海军是，对，海军可以吗？我们什么时候去伟大的航道？带我去伟大的。我们一直都在，没问题，我们一直都在航道上，我都一直窝在伟大的池塘边。其实我也是蛮感谢小明哥，一直这么极力的推广，希望就是池钓在小明哥这边的能让更多人的知道，然后也可以让更多年轻人喜欢。安全又方便，对不对？然后又舒适，还可以就上个厕所。沙发，可买饮料。那有些鱼池还有附，就是现钓现烤啊，对啊。那接下来会在我们影片的可能陆陆续续也可以看到，就是一些池钓。再次感谢小明，好不好？谢谢。来，我们的林子这边，拉低我的平均年龄，有没有？跟年轻人出来玩，整个你看，我们这一群大概就是二十几岁啦。对啊，没有18，永远18岁啊。我们这一群的就二十几岁而已啊。好，感谢。那今天的影片我们到这边 OK 哦。OK， 拜拜。Bye。有了，终于，！哇！好啦，这就是我们今天的影片。如果喜欢的话，请记得订阅、分享、按小铃铛哦，谢谢。